好，来，我们这一边要用那个Pelangi那个地板来看 graph of function。graph of function 是画 graph 啦。然后在进入 graph of function 前，我们先看 function。So state the relation between the variable x and y in each of the following information. So volume of sphere 是 y，然后 radius 是 x，so volume 是 y 等于四分三派 x cube。Perimeter of the square 是 y，然后所以它的这一个 y 会是等于四 x。Perimeter 嘛，perimeter 是周长啊，square 的话四边都一样长。OK，然后四边都是 x，所以它是 y 等于四 x。哈林给 y 原五个 orange，每一个是 x。所以它是 y 等于五乘以 x，一粒 x 元，五粒 5x 元，它总共给了 y 元，所以 y 等于 5x。然后它的 monthly income 是 y 元，然后sum of his basic pay 和 food allowance，所以它的底薪2000，然后那一个 food allowance x 元，所以加上来是它总共得到的钱。就2000加 x 就是 y 咯，所有的 y 等于2000加 x。我们在写的时候不要写单位啊，我们在写 function 的时候没有写单位的，OK。在这一边我们要 identify the dependent and independent variable。So 我们在前面的这一个是 dependent，后面的这一个是 independent。然后前面的是 dependent，后面的是 independent，OK，okay，就的我们的这一个是 depend，这个是 independent，dependent，然后 independent，然后我们在做那一个科学的时候呢，我们有操纵性变数跟反应性变数，所以我的这一个 independent variable 呢是属于操纵性变数。OK，操纵性，然后变数就是 independent，我们操纵它的，我们自己改它的 x，通常是 x 来的啦，通常是 x，也就是操纵性变数。好，操纵性变数。OK，然后 dependent 是什么东西呢？dependent 呢是反应性变数。OK，然后也就是我们的 y 的部分咯，y 的部分，然后反应性变数。OK，反应性。OK，然后变数，好。反应性变数、操纵性变数，好，所以在这边，volume of a cube，然后 is the cube of its length，so length of the cube 是我的 independent 哦，就是说我在这边，我的 volume 等于 x cube，所以我的 v 是我的 dependent，这一个是我的 dependent，然后我的 x 是我的 independent。所以我的 length of the cube 是 independent，然后 dependent 是 v。好，在这一边，perimeter of a regular polygon is the product of number of side and the length of the side。所以我的 perimeter 呢是 number 乘以它的 length。所以我们在这一边，它的 dependent variable 是 perimeter。OK，of regular polygon，然后它的 independent 是什么呢？independent 是 number of side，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是 length of the side。好，然后。接着，这个 total tuition fees 呢，
是50乘以 number of student， 所以它的 total 等于50乘 n， 所以我的 dependent 呢是 total tuition fee， 然后我的 independent 呢是 number of students， 然后 area of triangle area of 三角形是二分之一乘 base 乘 height product of the length and the height of triangle， 所以我的 dependent 是什么呢？是 area of triangles， 然后我的 independent 呢，第一个是 length of triangle， 第二个是 height of triangle， 这样好。好，接着 C 这边，calculate the value of the dependent variable， 然后 for the independent variable x stated， 所以我的 x 等于4的时候 ，y 等于5乘4加3 ，20加3 ，23。然后过后这一个 y 等于9减4乘减2的 square， 减2的 square 是4是16 ，9减16减7，然后8减4 power 3是64，然后8减64这边8减64减56，好 ，so 我们要懂得算这个东西。然后接着我们才可以把这个表写出来，我们把这个表写出来之后呢，我们才能够把那个 graph 画上去。 OK， so 这样好，接着我们看这一边，它要我们 construct a table for each of the following function by using the given x value， 所以在这一边它就把你的 x 放进去，这样找出来。然后我们在这一边，它这个是1/2x 加5，1/2，然后 alpha x， 然后 alpha x 加5 ，CLC x 等于减一的时候，它变成9/2， 4.5。然后我在 CLC 我放0的时候，我拿到的是5。然后我的 CLC 我放 E 的时候，它变成 5.5 5.5 6 6.5 这样。然后在这一边 CLC 2的时候 6， CLC 3的时候 6.5， 好，就是这样。然后接着呢是 Alpha X2 加 1， Alpha X2 加 1， 然后我放减2的时候4加1 5， 然后 CLC 我放减1下去的时候1加1 2， 然后 CLC 我放0下去的时候0 square 加1 1、哦、然后再来 CLC 我放1下去的时候我拿到的是2，然后我放2下去的时候我拿到的是5，好。然后接着在这一边，这一个是2 alpha x 2加 alpha x 减 5， CLC 我放减1下去，我拿到的是减4，然后 CLC 我放0下去，我拿到的是减5，然后 CLC 我放1下去的时候，我拿到的是减2，然后 CLC 我放2下去，我拿到的是5，然后 CLC 我放3下去，我拿到的是16。 So 这个16是怎样来的呢？ OK， 它是23 square 加3减5，9 18 21 21减5，然后16咯。这个是2 square 加1 4加1 5，这一个是二分之一乘三加五，一点五加六点五，好，好。如果我这一个是5701x 的话呢，这样我这一个有二
alpha x squared 加 alpha x， 我拿最后一个啊，减五 clc， 它问我 x 等于多少，我放减一，然后按等于，再按等于，我要按两次等于，它还是减四，我再按 clc， 它问我 x 等于多少，我放零，等于，再按等于，它出来减五 ，clc 一等于再等于，我拿到减二 ，clc 二。等于再等于，我拿五 ，CLC 三等于再等于，我拿到十六，就是这样。OK， 这个是用 CLC for 5701打叉。如果我们用的是570 MS 的话，我这边二 alpha x square 加 alpha x 减五 CLC。减一等于减四 ，CLC 零等于减五 ，CLC 一等于减二 ，CLC 二等于五 ，CLC 三等于十六，这个是用 CLC。然后大多数的那个计算机都有 CLC 这个功能呢、啊。然后除了 CLC 之外呢，我们还有一个功能呢，是叫做 table。所以我 mode， 然后第六个 table， 我这边一百二，然后 alpha x 加五，然后它从多少开始？减一开始。从多少结束？三结束。它相隔多少？它相隔一，减一加一一，哎零，零加一一，这样，这 step size 是一，等于，你看它的表就直接四点五五、五点五六、六点五出来。然后这一边，如果我刚刚这一个是 alpha x square 加一，然后 start from 减二。n at 二，然后 step size 是一，然后我这边就五二一二五，然后我在这一边，这一个是二 alpha x square， 然后加 alpha x 减五 ，clc 没有不是 clc 等于，它从减一到三。然后 step size 是一，收减四减五减二五十六，收这个我们可以直接找到 ，OK table。如果我们用的是五七零 EX 的话，就 menu， 然后我们去找 table，OK table， 啊 table 是第八个 table。然后我就可以这一边二 alpha x square 加 x 减五，二 alpha x square 加 alpha x 减五等于 g x 没有，我就直接按等于就可以了。start from 多少 ？start from 减一 ，n at 多少 ？n at 三 ，step size 多少 ？step size 一。OK， 相隔一，减一开始到三相隔一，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在这边 x 的部分就减一零一二三，然后它对应的号码是减四减五减二，然后五跟十六，好就是这样。然后五七零 MS 没有 table 这个功能 ，OK。所以570 MS 你就用 CLC 就可以了，所有的 scientific calculator 除了350啊都有这一个CLC 的功能，然后有一些计算机有 table 的功能，一些计算机没有，570 MS 就没有，一打叉 ES 新加坡的都有，然后 Canon 789也有。好，接着呢，我们要做的事情是我们把这个 table 画出来了，然后我们再把它 plot 上去，就它的坐标了。
然后我们再给它 plot 上去了，所以它减三十三，减三十三在这边，然后减二三在这一边，然后减一减三在这一边，然后零的时候是减五，一的时候是减三，二的时候是三，三的时候是十三，然后我再给它连接起来，就是这个图形 ，OK。然后我们要知道，我们这一课呢，它有五种类型的 graph。OK， 这个 y 等于 mx 加 c linear 的，这个其实我们在 Form 1第六课有学过了，直线，还有向上的直线跟向下的直线两种。接着呢，我们有 quadratic equation， parabolic 的，就有 x 2的存在，它是笑脸或者是酷脸两种存在，笑脸或酷脸。然后接着呢，我们有 x 3的，这个就是 cubic 了，它是上滑梯或下滑梯或一波三折这样 ，OK， 上滑梯、下滑梯，然后还有一波三折这样的形状。然后接着我们有 inverse function，inverse function 是一百 x 或者是减一百 x， 一百 x 就 first 跟 third quadrant， 然后减一百 x 是 second 跟 fourth quadrant 这样，这一边。这两个还有这两个，然后一百 x 2的话，两个都在上面，减一百 x 2就两个都在下面。我们有这五种 shape 的 graph， 所以刚才的这一个它是 x 2，所以它是笑脸的 ，OK，x 2嘛，笑脸或酷脸，这个是笑脸 ，OK， 好，好，接着我们有 y 等于四 x 减九。然后我的 x 等于减2的时候，这个表哦，其实我可以直接用 table 啊，或者是我在这边4 alpha x 减9 CLG， 我放减2的时候，减17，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其实是4乘减2减9，然后 CLG 我再放减1下去，我拿到的是减13。OK， 然后我用 table 这边第六，然后它这个 start from 没有，它这个是4 alpha x 减9 start from 减2 n at 4，然后 step side 一减17减13减9减5减9减5，然后减一三减一三。然后还有七，这样 ，OK， 好，在这一边的时候，我要画这个 graph， 它是 1 cm 1 unit， 还有 1 cm 5 unit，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是减二减一零一二三四五，零一二三四减二减一零。在这边减二减一零，这一排是零。OK， 好。然后过后呢，我们这一边它两格是五，我这一边就十，然后五零，这边我放零可以吗？零。然后然后就减五减十减十五减二十可以 go， 所以我在这边这个是 x， 这个是 y， 然后这边有一二三四零减一减二五十，两 cm 是五，然后减五减十减十五减二十，所以我的这个减二的时候是减十七，减二的时候是减十七，减一的时候减十三减十三，零的时候是减九，
e 的时候是减5，二的时候是减一，三的时候是三，四的时候是七，然后就这一些全部跟它连接起来。OK， 这条是直线，我们可以用扯。OK， 只有 linear 的可以用扯而已啊。OK， 其他的另外四种是不能够用扯的。好 ，so 这一个是第一个画直线的。好，接着再来这个是13-2x2， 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我用 table， 然后13-2αx2， 13-2x2， 然后我 start from 减 3， end at 3， step size 是 1， 所以减 5， 然后11。然后过后它就13-11-5，然后还有减5。ECM 一 unit， 然后 ECM 两 unit。ECM 一 unit， ECM 两 unit， 所以减三、减二、减一，零、一、二、三，这一个是两 cm 一 unit 也可以。我在这一边减三、减二、减一，零，这一边零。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上面这一个我可以给它有那个什么，减没有13 14 12 14 12 10，然后18 6 4二，这一边零，减二，减四，减六，可以。So 这边是 y， 这边是 x， 这个是两 cm 两 unit， 一，二，三，零，减一，减二，减三，减一。没有，这个是减二、减四，然后减六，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所以减三的时候是减五，减三的时候是减五，然后接着减二的时候是五，减二的时候是。五，一的时候是十一，减一的时候是十一，然后零的时候是十三，一的时候是十一，二的时候是五，三的时候是减五。好，所以我的这一个其实是一个酷脸 ，x 块是笑脸或酷脸。所以这个是酷脸。好，就是这样。所以刚刚这个我就写13-2，它要 x 块的时候，你就按 alpha， 你按 alpha， 它红色的就可以按了 x，
然后 square， 所以是三减二 alpha x square。然后我就按 CLC calculate， 他就问我 x 是多少，我就说 negative 三，然后再按等于，它出来 negative 五。CLC 我放减二，然后再等于，我拿到是五。CLC 减一，然后拿到的是一。CLC 零，我拿到的是13。CLC 一，我拿到的是11。CLC 2，我拿到是5。CLC 3，我拿到是减5。好，然后我们接着这一个，它的这一个呢是 alpha x square 减2 alpha x 减3，然后 CLC。减二，我放进去，我拿到的是五。然后接着我再来 CLC， OK， 我放减一进去，我拿到的是零， OK， 所以这边这个是零，这个是减三， OK， 好，这个 CLC 我放零进去。我拿到的是减三，在 CLC 我放一进去，我拿到的是减四，然后我再来 CLC， 然后二的时候我拿到的是减三 ，OK， 它对称的 ，quadratic 它其实是对称的，减三减三，然后这个是零，哦，然后我们在这边 CLC。我放三进去，我拿到的是零。CLC 我放四进去，我拿到的是五。OK， 好，我也可以用这个方法。OK， 末第六个 table， 然后我的 f(x) 是 alpha x square 减二 alpha。x 减三，然后 start from 这一个减二，然后 n at 四 step 三一，所以我的这个五零减三，然后过后我在这一边减四减三零。最后一个是零五五，好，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要画这一个图，所以减二减一，我这边是两 cm unit， 两 cm unit， 减二减一零，在这一边这一个。记得啊，我们在画那个 graph 啊，还有画图啊，在数学跟科学里面，画 graph 跟画图呢，我们只可以用铅笔，不可以用钢笔。减二减一零一二三四 ，OK 可以。然后五四三二一零零在那边，然后。减一减二减三减四，然后减五，减五在下面啊，到减四吧。所以我这边有 x， 这边有 y， 然后这个是减一减二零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五。然后我这边就减一、减二、减三、减四，所以我的这边呢 ，OK， 它是减二五、减二五、减一零、减一零，
零减三，零减三，一减四，一减四，二减三，然后三零四五，所以这一个它是笑脸。好，可以。好，接着再来这个是 x cube 加二，所以它这一个呢是 alpha x power 三加二，然后 start from 减三 n at 三 step side 一。所以我在这边，我这个是 negative 二十五 ，negative 六，一、二、三、十、二十九。OK， 如果我用的是570ms 的情况之下 ，alpha x， 然后 power 三加二 ，clc x 减三。减二十五 ，CLC x 减二，减六 ，CLC x 减一，一 ，CLC x 零，二 ，CLC 一，三，二，十，三，二十九，好，就是这样，好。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这一个是减三减二减一零一二三，减三减二减一零，对不对？这个是零。然后，就两 cm 十 unit 了。所以我这边三十、二十、十，然后这边是零、十、二十、三十，减十、减二十、减三十，对。所以这个是 x， 这个是 y， 这个是十，不是这个是一二三，一、二、三。减一，减二，减三，十，二十，三十 ，negative 十 ，negative 二十 ，negative 三十。所以减三的时候是减二十五，减二的时候它是减六，减六，然后减一的时候它是一。零的时候它是二，
然后 e 的时候它是三，二的时候它是十，三的时候它是二十九，所以它是这样的。上滑梯这个，好，就是这样。好，接着他要我们 determine the value of the variable using the graph given。所以在这边，它的 x 等于三 ，x 等于三 ，x 等于三 ，x 等于三，在这边下来过去，然后他就拿到他的 y 等于 -4.5。然后 y 等于减八 ，y 减八 ，y 等于减八过来，然后上去，然后他拿到的是 3.5 跟减 3.5 这样。好，所以在这一边 x 等于 -1.8 x 等于 -1.8 所以我们在这一边，-1。零一 -1.8 是在这一边，然后对应的是减四，然后过后呢 ，y 等于13的时候 ，x 等于多少 ？y 等于13是这个。13的时候对的是 1.6 OK 好，所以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x 等于 1.8 的时候，然后我的 y 等于减 4， y 等于13的时候 x 等于 1.6， 好，就是这样。然后x 等于 1.3 的时候，在这一边 x 等于 1.3 上去，x 等于 1.3 然后 y 等于4，然后 y 等于6的时候 ，y 等于6在这边，1.5和 -1.5。所以我的这一个它的是 x 等于 1.3 y 等于4，然后 y 等于6的时候 x 等于 -1.5 or 1.5。 好，接着这一个 x 等于 -1.7， so -1.7 的话是在这一边 1.6 1.7 -1.7 是在这一边-1.5 1.6 1.7， 然后它对的是 -10。 那就是，然后 y 等于 3， y 等于 3， y 等于 3 在这边，
3在这边， y 等于3过来，1 2 3 y 等于3，对应的是这个3的时候它是 1.2， OK， 好好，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 x 等于减 1.7， y 等于10， y 等于3的时候我的 x 等于 1.2， 好，就是这样。好，这一边我就把第二个部分画 graph 的，然后或者是从 graph 那边根据它给的号码来找，给 x 找 y， 给 y 找 x， 然后我就讲完了。然后接下来的总复习我另外的影片再来录。